他叫王德福，今年53岁，来自贵州，是一名货车司机。为了寻找一个人，他开着货车跑遍了大半个中国。为了这个人，他曾花光所有的积蓄，也曾阴差阳错与他擦肩而过。今年是他开货车寻找的第24个年头。有请。大家好，苏东老师好。二位好。二位请坐。二位应该是夫妻吧？对，我是夫妻。先给大家介绍介绍吧，怎么称呼你们？从哪儿来？今天要来找谁？我叫王德福，这是我的妻子。我来自贵州，是来找儿子。我是一名货车司机，就是儿子已经丢失了24年。我跑遍了半个中国找，希望今天能找到他。跑遍了半个中国找儿子。您从头给我们讲讲家里的情况。我跟我妻子是朋友，经过朋友们介绍的嘛，介绍我们认识了，认识了以后就结婚嘛，后来就有了儿子。这儿子以后啊，我这个那时候工资也不是很低啊，后来我就说儿子出生了，这个钱不够用了，都在我们福建市那里找车开，开大车，开大货车嘛。当时想，只要儿子他们一家人过得好一点嘛，再苦再累我自己承受去了。这样能比过去多挣一些钱。对，那个一个月的工资相当于我们在公司里面干了2年。哦哟。一个月。哦。那时候在公司里只开我们30块钱，后来找车开了，后来出来打工呢就是1000块钱。所以对于家里来说，生活条件就可以改善了。对，那是生活的有的改善。后来就带了儿子到2岁，就有个弟弟了。要生了老二了。那时候就感到这个家庭更加幸福了嘛。然后就说你们有2个儿子，不管怎么说，再辛苦再累我自己去扛了，想让他们2个儿子啊和母亲啊家里过上好一点生活。后来我就到了2岁多一点嘛，我们跑短途的时候就在附近，我就带到大儿子嘛，有的那是最开心的一次嘛。带着他一块跑车。对。儿子喜欢坐车吗？对，那喜欢嘛，把那车门开开了，自己都爬上去了。爬上去坐车，我怎么的小心一个人摔倒了，那又不跟你说了，自己爬上去他自己坐起来。后来我们把货装好了，我们就开始走。我一直开车呢，他就看你在怎么开，手怎么动，他就在那里开嘛。他也看着学。对，后来我到下货的地方了嘛，我就讲你下去玩吧，他说不去了，那就在车上。我好，你在车上。等我反过来一看，我怕他是在车上睡着了，我就跑过来，也看他坐到我这个驾驶这边来了。他就一对手在我那个就敲那个翻，就是这种相片嘛，你看他就像这么一动那个动那方向，动方动开小汽车一样，就是坐在你的大车的驾驶座上啊。对，学着爸爸开车，动动方向盘。对，你怎么动他就是怎么学，你这么挂了档来跟着也学学挂个档。从小就对汽车很感兴趣。对，对爸爸这个司机这个职业很感兴趣。对的，但是我就说你要开车吗？他说想开的。我说你还小嘛，等你大了再说嘛。那时候他听了，他好像不乐意了。回家以后我们又去跑长途去了，就不能陪他了嘛。一直这么坚持到97年嘛。97年的是1月22号，那天我也是6点钟起来就去跑车去了，就装货了。他就在家里跟他母亲嘛。后来我在装货还没有装好，那老板就过来就对我说，他说师傅啊，你来一下，我什么事啊？他说你赶紧回家一趟。我说怎么了？他说你的小孩子被神贩子偷走了。
但是我就感到也这个太痛，感到一直就我，哎，后来我就赶紧回家去找，一找呢找了一好好长时间也没找到了。当时是怎么发生了什么？当时他和他的哥哥在外婆家门口玩，被人家带走的。有人看见吗？没有谁。就骗走他一个人，就拐走他一个人是吗？还有他的两个哥哥，那两个哥哥回来了呢。哦，把三个孩子一块拐了，但是两个哥哥逃回来了。那两个哥哥被人认到的吧，叫回来的。哦，被人认到了，叫回来了，但是他被拐走了。他没有回来。您是怎么知道这个事儿的？这是那两个哥哥回来说。弟弟被人带走了，没有回来，我们就到处找，没有找到。那我也回来跟着找，就是我们那个城市里大街小巷、山洞这些，我都去了，都去找。那我就说：“孩子，你到底躲在哪里嘛？你赶紧出来接爸爸妈妈，我们接你回家。”那怎么？找也找不了，怎么喊也喊不到，听不到那些声音了。那个时候儿子几岁？那三岁半。三岁半。对，走了三天三夜，那时候确实没有地方找了，就说还是出去找。到贵阳啊，都匀、坎宁啊、广西、湖南、郑州这些地方，最大的火车站啊、汽车站都有。当时就跑了这么多个省份，对，当时都全部分组出去找，分组去找我的儿子，就把这些资讯都拿出来。后来什么线索没有，钱也找空，全部找完了，家里什么都没有，几乎算是倾家荡产了。那你借的钱也花光了，就是人财已经两空了。哎呀，我这就感到非常难受的呢。回来以后，我就跟亲戚朋友们都这么商量嘛，就在我们城里边到处打听一下，来有哪些人经常做的坏事的人出没出去门，好久出的门，好久回来嘛。哦，能打听这个？哎，对。后来就有一点朋友就打听到了一个妇女啊，就说那是我的小孩子兜的那么几天出过门，出门出来一个月他才回来。我就跟那朋友带我们马上去嘛，但是我就用孩子的相片、这张相片，这张相片，但是我就穿在身上嘛，然后就拿这个照片给那个女的看了，她就说：“我这个小孩子，她说我抱过了。”后来我说：“你怎么抱？”她说：“是她的一个朋友嘛，一个朋友把这个小孩子交给她。”后来她说。叫他在那火车上抱，一直到他们把这个孩子抱走的时候，他就没有抱了。他也不说埋在哪里，后来我们就把他抓住送到派出所。第二天嘛，第三天，派出所都说把人贩子抓到了。哦，好，抓着了。然后呢？后来他就说嘛，他抱着我的小孩的时候，我们家里的人围得太紧了。人太多了，他们走不出去，全都在找孩子。哎，对，后来呢，就说就在一个山上的一个小屋子里，躲在一个山上的小屋子里。哎，就是我们那街上嘛，就是一个小破破站，那个屋子已经要垮掉的那种嘛，那是藏不住人的。我们走来呀，都没想到呢，你们会藏在那里。当时你们找的时候觉得那个小屋子不能藏人，对，太破了，太破了，已经垮掉了那种嘛，所以就没找那个小屋子。对，就没有上去看。后来我他这么说，我们就后悔了，一直后悔到了24年。后来派出所就说你们带来卖在哪里啊？对啊，问他卖去哪儿了。后来他们就说只在郑州火车站卖了。就从那个火车站的这
在我车上嘛，你我揭开那个打开那窗子，就把我那小孩子抱地下去，那边有人捡走了。等于在郑州再卖给谁了？下面转到哪儿去了就都不知道。那都不知道，那是只知道他们抱着对面的夜间列车、夜间火车上走了。那线索只有断了，都断了嘛。线索就断了。那时候家里一分钱没有，什么都空着的。第二个儿子嘛，你又小，又要生活又要养，没有办法，又继续去打工了。嗯，继续去开找车开。找车一直找了两个月的时间嘛，才找到车开。那时候老板们经常都说嘛，他说我们你这段时间心情不好嘛，不要跑长的了嘛，尽量就跑这个周围嘛，嗯，能够回家照看家里嘛。后来我就说我不想跑这个短的嘛，我说我跑长，跑越长越好嘛。装好货了就走了，出发。吃一辆走，吃饭的时间都说不行，不能吃饭，没有时间吃饭，买一些饼干啊之类的小的就在车上吃嘛，好了饿了就吃一点，跑到晚上凌晨一点到三点的那个时候呢，就是这个人啊感到很疲惫了，特别困了，对，太没困了，还没有办法了，就这样想就下去啊，开那个洒车水啊这些来洗一下，就洗那么点，洗一下，等它清醒一下嘛，等它清醒一下再跑。哎，那知道还是坚持不了一个小时嘛，想睡觉，又怕如果睡了，时间赶不到，没有办法了，只有用那个烟头啊，再点，把那烟头点了，就来烧这个脚啊。你看，拿烟头烫自己。哎，对。哎呦，一烫一下，这个自己都整个都胆了一跳嘛。不是呢，这个大脑就好像清醒了。到不同的省市啊、地区啊，我们都是下课的时间去问嘛。下课时间只有半个小时到四十分钟的时间，人家跑到那里，他们就可以睡觉。我没有睡，不能睡觉，不能睡觉了。别人可以睡觉，你得趁着这个时间去找孩子。哎，对，我就趁这个时间，我都要去把我的孩子找到去，我不管。到哪里我都找，开车的都有到处去问，到处去找他。王大哥开车最远去过哪个省份？就是湖南、湖北、广西，这个广东啊、广这个这些我们都跑过，重庆、云南，那四川这个成都这些我们都跑了很多地方，我们都跑，都去打听我儿子的下落，一直都没有。这样跑了多少年？一直跑到现在嘛，一直。就跑到现在，到现在还在跑车，还在跑嘛，就是为了找那个儿子嘛。从儿子丢失的那一刻开始，这位不善言辞的父亲就用他的实际行动走在了寻找孩子的路上。24年过去了，无论刮风下雨、酷暑严寒，他从未停下脚步。由于长时间的驾驶劳累，造成了他严重的脊柱劳损。每当疼痛难忍的时候，他总会拿起一瓶水，倚在后腰，让疼痛暂时缓解，然后继续驾驶。他总说，顾不了那么多了，大儿子还在外面，他作为父亲，能做的就是多跑几个城市，把儿子找回来。可就在2015年，大儿子还没有找到，家中的小儿子也发生了意外。2015年啊，2015年5月13号，这小的儿子，出事了。怎么了？我们那里不是有一个梯子坎很高？有一个什么？梯子坎，很高的梯子坎，那下面就是那个臭水沟。臭水沟下面是？对啊，就是一个坎儿是吧？一个梯子坎。当时他从那里插滑打下去栽在那个臭水沟里，俺死的啊。从那坎里滑下去，摔在那个沟里。对，那有4米多高。4米，哎呀，那下面的臭水沟只有那么宽一点，摔着头了吧？对，那差点把头摔下去。把头摔下去了。哎，
抢救了吗？抢救没有效。医院来的时候就已经没有气了，是我和我的二儿子拉上来的。哎、别走，不会的，你让血压太高了。我心里太难受了，哎，我就说了，这个大的儿子找不回来，你又离开我，走那个小儿子还怎么办呀？那个小儿子走了的时候，我就想大儿子，那在小的时候没有离开过我们，在外面有没有吃的，有没有被人打？心里都感到。气不那个崩溃，怎么你又怎么大儿子又找不完？你这么走，你看我，我又该怎么办？你问我怎么办呢？不管前面是哪怕是刀山是火海，我都要去找到我的儿子，我都要去找儿子。王大哥，您今年多大岁数了？又不是三了，53岁了。对。也只有七年，开大货车只有七年时间，只有七年时间了。对，只有七年。24年开大货车，跑了半个中国了。对，找儿子，只要我还有一口气找，我都要去找他。好，那王大哥拉着老婆来，我们拉着手，携起手一起站在这儿，我们抬头看大屏幕，看看爱心寻人团。怎么帮你们寻找大儿子的？来，王德福，你好，我是等着我寻人团的李七月。您在等着我融媒体平台上发布的希望寻找儿子的报名信息，我们已经收到了。根据您提供的线索，您的儿子名字叫王杰，他是1993年的7月22日出生的，在1997年的1月22日，于福泉市马场坪办事处附近被人拐走了。走失的时候3岁半，那么根据以上信息，我们即将会为您联系到当地警方展开寻找。接到报警之后，我们立刻对该警情进行核实，同时安排警力到失踪地点附近进行走访，但可惜的是并没有获得有价值的线索。后来我们只有采失踪孩子父母的血样录入全国打拐数据库和失踪人口信息系统进行比对，在全国范围内进行查找。那么在警方的坚持寻找之下，能否为您带来好消息呢？我们期待着好的结果，加油，等着我。好，请为我们打开希望之门。好，请走向希望之门。不管前面是哪怕是刀山是火海，我都要去找到我的儿子，只要我还有一口气找，我都要去找他了。如果找到他，我们不管他残废呀、不管他脚或者手没在，我们都要捡回家。如果他过得好，我们只要知道他在哪里，我们都行。为缘寻找，为爱坚守，请开门。
他说那边条件好，那就在那边嘛，只要他人本身平安嘛，不管他跟不跟我们走，我们都只想看他一面嘛。要去吗？让他们过来吗？快点！没关系，你自己决定，你要不要过去？怎么了，小伙子？去拉拉爸爸妈妈的手，拉一下，相信我，会有不一样的感觉，好吗？孩子太多年，他离开家的时候他太小了，他根本接受不了这个事实，接受不了这个事实，原谅他好吗？原谅他好吗？你过来拉一拉妈妈的手，你相信我，感觉不一样。我不强迫你做什么，你这样，你跟我过去，我们坐下好不好？我们想听听你这些年到底怎么了，好吗？你今天都来了，我们听听你到底怎么了，到底心里有什么样的纠结，好吗？他一直在颤抖。小兄弟啊，你就是好像就是他在大街上，你能看见这样一对老人在哭的话，我想你也会有恻隐之心啊，对不对？你上前就当是陌生人，两个陌生人在那痛哭，你也上去抚慰一下他好吗？好吧，我们大家都用掌声再给他加油。出来吧，他心里有触动，他一直在颤抖。你来感受一下，你拉一下妈妈的手好不好？这不是更一样了。伸出手，让他拉一下。来，儿子来了，儿子来了，儿子来了。没事，没关系，妈妈也不用太激动。像刚才玉老师说的，她一定会有心里有一些纠结，有些她的原因，我们也给她一点点时间。哪怕你今天说暂时和爸爸妈妈有一些阻碍，可能你心里过不去这个坎儿，没关系，那你坐下来给我们讲讲，给大家一起讲讲你这些年过得怎么样，好吗？我们先说说这个事儿，因为妈妈也很想知道。她说了，你只要过得好，哪怕不回家他们也可以接受，对不对？我们一步一步来，一步一步来，好吗？先跟我们说说可以吗？愿意吗？那我们坐过去，坐过去，好，来。我想其实有很多早年被拐的孩子其实都和他一样，在面对原生家庭的时候的确会产生这种焦虑和抗拒的心理，所以其实他是有心结的。你是因为觉得跟养家关系比较好，所以一时间还没办法接受你？那你觉得以后会慢慢会缓和吗？那就看情况。从小到大，养家一直对他都十分疼爱。就在两三年前，他才无意间得知自己的身世，
随后在警方的一次排查走访中，他采血入库，并与亲生父母比重。可当他真的要面对突然出现的亲生父母时，他一时间有些不知所措。他跟我说了，其实他想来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好奇，好奇自己到底是谁，自己的父母到底长什么样子。我想这也是每一个早年间离开原生家庭的人都会产生的这一种心理。今天见到了他，也听了父母的故事，我想还是应该给他一定的时间来消化，来消化他突如其来的这种生活的变故吧。小伙子，你跟我聊一聊天好不好？你告诉我你叫什么名字？陈金峰。我叫你小陈可以吗？你今年多大岁数了？28。28，你家是哪儿的呀？就现在住的家是哪儿的？福建。就是你养父养母家是哪儿的呀？福建。也是福建的。你知道你是这个家的亲生孩子还是不是亲生孩子？你知道吗？这个情况？知道啊。你是多大岁数知道的？2017年。2017年才知道，当时是怎么知道的？偶然间听到的。偶然间听到的？怎么偶然间听到的？能给我们讲讲吗？就他们聊天的时候我听到的。爸爸妈妈聊天的时候听到的。他们说的是你是怎么到的这个家？被拐卖的。被拐卖的。那你知道了这不是你的亲生家庭，不是你的亲生父母之后，你有想过你的亲生爸妈是什么样的？他们在哪儿？想过吗？有时候会想。有时候会想。你想过想去找找他们吗？找不着。你现在过得好吗？挺好的。结婚了吗？没有。自己一个人？对。工作怎么样？还行。跟养父母还住在一起？不住一起。自己出来住了。那么今天你是怎么样下定决心要过来的呢？见一面吧。见一面，说明你其实还是想见见你亲生的爸爸妈妈的，想知道他们长什么样子，对吗？那今天你看到了你身边的这两位，这就是你的亲生爸爸妈妈，你现在有什么想法吗？跟你想象的一样吗？不知道怎么说，挺乱的。没关系，我们多给你点时间好不好？通过这个故事我们看到，首先是这个被拐孩子的家庭，他的父母经受了20多年这种每日每夜思念的这种煎熬，那么一直是在坚持寻找自己的儿子，其中的痛苦和泪水可能不是我用言语能表达的。而找到的这个画面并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热烈，这也是拐卖犯罪造成的。20多年亲情的割裂，没有拐卖就没有伤害。错确实不是小陈的错，对这个年轻人来说他还需要一段思想去接受，但是我们一定要严厉，全社会都要抵制收买这种行为。小陈，我问你一下，我最后问你一个问题，你知道你是哪年哪月哪日生的吗？92年。几月几日呢？8月15。谁告诉你的？我养了我爸。你愿不愿意听你的妈妈跟你说一下你真正的出生的时间？1993年7月22号，下面是6月初4。你先把这个数字牢牢地记在心里，因为没有人会忘记自己生于哪一天。从这个时间开始，慢慢再去了解更多你和这个家庭的故事。我们多给他一点时间。
每个孩子走上等着我这个平台的时候，他们需要付出很大的勇气，因为终究他们在养父母家生活了那么多年，实际上有些孩子他很顾及这种养育之恩，对于他们来说，突然有这么一种亲情，突然让他们接受另外一种感情，可能他们需要时间，我们大家应该鼓励他，我们别再去责怪他，不管怎么说，这个今天的这种悲剧不是他们造成的，他们是受害者，我们应该包容他。对小陈，最后了，你愿意怎么样走下这个舞台？让我奔向你。